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数码网校。今天我们这一节来学习关于这个图层的一个叫排列与分布的图层。这个主要是针对对齐啊，因为我们做了很多图层的话，我们需要用到图层的对齐和图层的分布，这样来表现效果。好，我们下面来操作一下啊。打开 Photoshop 软件，我新建一个文件，点确定。我这里面我可以用这个矩形工具来画图形，好吧？画一个这个形状，好吧？第一个，那么我这地方我可以画多个啊，或者复制一个也可以。按下 Alt 键，我可以复制两个图层，对吧？那么你要进行对齐或者分布，我选择两个图层 ，Shift 键加选，两个图层可以移动，对吧？选择第一个工具，注意一定是第一个工具，然后这地方才有它的属性。这一块是对齐工具，后面这一块分布是灰色的，不可用，对吧？我们只能用这一块区域，点它，叫顶部对齐。如果位置再移动一下啊，选择两个图层，点这个是居中对齐，然后再选它，再选下一个底部对齐，对吧？这样去对齐。然后这左侧，对吧？左侧的话你可以这样去做，我图先小一点吧，我删除掉，然后画两个小一点的图形，椭圆，画两个小的椭圆，对吧？好，来看，因为它对齐这一侧，点它直接就移动过来了，对吧？直接左侧对齐，非常方便。返回啊，然后什么居中对齐，就两个跑到中间来，对吧？这个叫什么右侧对齐，直接居右对齐。这个用的方法用处很多啊，一般我们只要做图的话，会经常用到这个对齐的方式。好，再来看后面的叫分布对齐。分布对齐它主要针对三个图层，我这里面可以画三个图层啊，咱画个小图层，好吧？按下 Alt 键复制一个，再 Alt 键复制一个，我把它移到位置，一错开了，对吧？三个形状选中它，这里面我来选分布对齐，对吧？按顶分布，它从顶部开始分布下来，按顶分布，对吧？然后这什么聚到中间，对吧？垂直聚中，已经垂直聚中了。第一个图形为这个图形，对吧？好，选中它，聚中 ，OK， 它移到中间来了，对吧？这个线正好沿到这表面差不多，这个线延伸过来差不多又到它顶部，对吧？差不多，分布对齐。再来看这个叫底部，三个选中，按照底部来进行分布。OK， 它这里面我看一下，它移动的主要是中间这个图形的变化，对吧？因为上下左右它没有变。图层移过来，好吧？图层移到这下面来，中间移动一下 ，OK， 有三个选中。这个叫什么？相对左侧，对吧？分布平均的，对吧？我移到这地方来看，再选三个啊，居中是不是就居中呢？很平均，对吧？返回。如果这个就按右侧，它动的都是中间一个。如果下面做一个图形，就上面摆三排，下面摆三排，这样去对齐，好吧？怎么去做啊？来看一下，就是我画一个图形 ，OK， 画一个，好吧？然后复制一个，再复制一个，我要让它三个之间距离要相等，对吧？而且让它，我这个也靠近边缘，好吧？靠边缘，这个选中它靠边缘，让它三个之间距离相等，顶部底部对齐，这个我可以调整一下，也可以啊。选择三个啊，你要想让它对齐的话，首先可以用这个居中，对吧？三个就整齐了，对吧？但这两个间距不等，你可以用什么分布垂直方向，分布这两个距离就相等了。当然，如果说我想让它之间距离小一点，也好办，我将它往这地方移动一点，我将三个选中 ，Ctrl T， 说放大一点，到边缘啊，确定，然后这三个再进行分布，距离小了，对吧？或者我再移动一点点，再 Ctrl T， 三个图层一起选中，再 Ctrl T，OK， 然后再要分布对齐，它是完全的这样去修改它，很方便。如果下面要一排的话，按下 Alt 键再来复制一个，
就 OK， 可以这样去做。但这画面有点小 ，C 裁剪一下啊，对吧？就是如果针对多个图形的话，我们需要对齐的话，可以这样去使用它的方法去操作。好，我们这一讲主要给大家分享的是关于对齐工具与分布对齐的使用。好，大家去操作一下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